叫你秘书来接你，别指望我给你撑伞啊。 你看看，我带伞。以后下雨天都让我来给你撑伞。你为什么开始变得不说人话了？还不是因为你。你之前也不说人话。什么时候？算了，你还是别跟我说话。不行。 你明天有没有空啊？没空。你这明显是骗人。你觉得我犯得着为了你撒谎啊？你差不多得了啊！你们总裁不都应该是日理万机的吗？你这样疏于拉动国民经济，搞得好像是我在祸国殃民一样，我心里过意不去。 那你对我凶巴巴的，你就过意得去啊？你到站了，该下车了。不要。我是认真的，你该下车了。我不要。我到你家那家下。 iQIYI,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